现在再看到的是游泳世锦赛女子200米蝶泳决赛。张雨霏在两道出发。张雨霏采用惯用的战术，出水即领先。张雨霏率先第一个转身。现在来到第二个50米。张雨霏目前依然处于领先的位置。美国选手和加拿大选手追得非常的凶。100米过后，张雨霏依然第一个转身。现在来到第三个50米。张雨霏已经掉到了第三。3456道追得非常的凶，张雨霏需要顶住最后时刻。张雨霏已经掉到第四，张雨霏加油。仅剩最后10米了。张雨霏还在加速，还在加速。漂亮，张雨霏最后时刻仅剩1米实现了反超。登上了领奖台。这次张雨霏状态不是很好，依然站上了领奖台。中国的女子蝶泳实际上是有传统也有传承的。现在拿过接力棒的就是我们现在看到的张雨霏了，而在她之前呢，中国队也有非常多优秀的女子蝶泳选手，从1991年的钱红，到后来的刘琳敏、周亚飞、刘子歌、焦刘洋、陆莹，再到现在的周亚飞，再到现在的张雨霏，有很多的选手啊，都是来到了世界顶尖水平。那么在过去的30年里面，中国的女子蝶泳选手为中国游泳队拿到了3枚奥运金牌，在世锦赛当中则是拿到了5枚金牌。虽然在今天决赛当中的成绩跟半决赛相比略有回落，不过在这一次的世锦赛当中，麦金托什已经充分地证明了自己的实力。他在预赛和半决赛当中都是刷新了个人最佳，那么决赛里面也是创造了新的世界青年纪录。